你们觉得这是一份鳗鱼饭吗？其实它是成本只需3块的蒲烧茄子饭。洗净的茄子，我们去头去尾，去掉皮。这茄子跟你衣服颜色好像啊！撞衫了。茄子1开2，封上保鲜膜，蒸10到15分钟。这个时间我们来做一个灵魂烧汁：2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1勺蚝油，2勺米酒，1勺白糖，搅拌均匀。有那味儿了。最后加一点玉米淀粉，搅拌均匀，给酱汁起一个厚度，烧一烧，酱汁就会越来越浓稠。蒸软的茄子切开，改刀成块状。茄子表面撒一点点的盐，增加风味。锅热之后加油，两面煎上色，投入酱汁。自己吃嘛，多给点量。最后撒上一点白芝麻，搭配一点灵魂葱花，哇，真的太香了！茄子烧的软软糯糯，烧汁的口感完全不输鳗鱼饭。最重要的是，只需要3块钱，在家还不赶紧试试看吗？哇，真的好好吃啊！